们再看最后一个问题啊，这个问题跟我们现在特别接近，就是最近天气特别的热啊，很多人就是约，反正约客户约不到，这个在后台反应是最多的，就是说现在天气特别热，客户约不到，请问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约到客户？哦，这个太简单了，天气热谁想要出来嘛？你也不想出来，对不 对？那你不出来，你可以到人家那里去吗？那假如说别人不让你到他家里去呢？他当然不愿意啊，天气那么热，我要开个冷气，我要开冷气空调吗？麻烦，我要多花钱，对不对？我还要招呼你，那怎么样让别人可以不招呼我呢？你就带一些凉茶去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天气太热了啊，我知道你也不想出来，那这样好了，我也觉得天气好热，我在外头这样跑，我带一点凉茶给你喝，给你的家人喝，我们反正呢啥事都不要提，哎呀天气太热，还是你喜欢喝什么凉茶，哎，你要不要珍珠奶茶，还是要你什么绿茶，就直接帮人家决定了嘛，带个东西就过去了，你说那人家不要见你，哎呀，这个礼多人不怪，东西带上了，这个消暑解热的东西也带了，那有什么好反对的，对，人家拒绝你投其所好就去做这件事，所以呢这个问题是在于说客户提这个问题啊是假问题，只是一个推脱之词嘛，天气热，哎呀，都不想出去，那你也不要来，太热了。我刚刚讲的方法是什么？我把你的问题当作是真的问题，但我心里知道那是假问题，对吧？但是我把你当作是真的问题，我解决你真的问题，那你还有什么招要出的吗？没了，我已经跟你讲这个啊，就天气热。我就解决天气热症，对，因为你的目的是跟客户见到面嘛，你的目的不是客户拒绝的问题，所以客户拒绝的问题有些是可以忽略的，就是我们要跨过这个表面去了解他这个本质，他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，就是这个推脱的本来原因是什么，再抓住这个，这个就是推脱原因，天气太热，要不然就是下大雨。对对对。那如果北方的话，就是暴风雪，你都不要来，是不是？以前我还告诉我的业务伙伴说：“哎呀，外头这几天都下雨啊，我去客户那里，客户他都不愿意我去啊。”我说：“反而下雨天也要去，为什么？他第一个在家，第二个呢，哎呀，下大雨。”还来，人家会赶你走吗？不会啊。我说，如果你到人家家里去，因为你都撑伞，没有淋到雨嘛。你到人家家前面啊，就到了雨旁边，哎，给他淋个几下，啊，你再去敲他们，干嘛？你看，连下雨天我都淋到雨都来看你，苦肉计呢？你说别人看到你下雨天都来了。大热天你都来了，东西也带来了，那他还会要赶你走吗？所以这个是一个假议题，我们就当真的处理，忽略掉，处理掉就好。这个是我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第一反应我是觉得这是一个很热的，就是但是我倒没有想到老师您刚刚说的啊，用苦肉计这个，我觉得这个确实挺有用的，人跟人之间就是你。用这么用心的过来拜访，以心交心，但是、啊、好意思，对，就已经没有完全没有办法。对，除了我们又不是那种铁石心肠的人，对不对？看到这样的人都来找我了，好，进来坐，进来坐。对，有什么问题我再好好谈。对对对对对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好，你这五个问题都回答的，就是都非常的棒，然后感觉都能够很好能够解决他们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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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。请帮我按赞、评论、转发，我将会制作更多的视频跟各位分享，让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